哎呦我的妈！เ
有人。有人。我告诉你，出来混有错就要认，被打要立正。当我醒来，太阳已喝醉，这个冬天都特别寒冷，没有人能跟我说。哎呦我的妈！你长眼睛吗？算了。我说寒山别哭，我带你怂包。你有什么可豪横的？有人。这个朋友不听话，我不得教训他。阿勇啊，我都跟你说过了，不要老去捡这种瓶瓶罐罐，把自己搞得臭臭的。辉哥，不是我啊，是你身上有臭味。你看你这套衣服都穿了10多天不洗啦，好臭啊！要你大哥，等下他们两个不会打起来吧？他们呢？没人了，赶紧出去！哎呦我的妈！哎呦我的妈！接着奏乐，接着播。哎呦我的妈！大石头，看着我的真刚流水拳！哎呦我的妈！我这边给你说好嘞。做一个，哎呦 ，OK， 做2个，哎呀，闭眼睛必须得闭眼睛，不带睁眼睛的。
放心，肯定闭。人都说闭眼睛做不了貔貅啊，我就这么理。做。Taking everyone out with the stick 为什么说男人的手不能伸得太长？